大家好，我们说包子的这个人呢，他现在还是有点套路的啊。国际上呢，他主要是想收买美国的伪总统，然后看能不能够给中美贸易啊再开一个绿灯。完了以后继续当官发财死老婆。这一招如果成功了，包子的马上就是占据了这个制高点啊，经济的制高点。那国内呢，他也是有招数的啊。因为他如果把拜登如果收买成功的话，所有的经济的成果、环境的改变都是他家的功劳，是不是？那你看这样就完了。那反之，如果在国内的话，他也把经济搞得越来越糟糕，那你给讲的日子就越来越不好过。因为现在大家都知道，经济的权力啊，指挥的大权全部都交给国务院，交给了这个李克强老师。如果李克强没什么起色，那肯定也吃不了，就是自己给吃回去了，对吧？那要想中国的经济持续不好的话，有一个最简单的办法啊，这个办法呢，就是细胞子的杀手锏，就是持续的将动态清零、进台管控啊这样的一个措施进行到底。啊，要珍惜这个来之不易的成果，一定要搞到底。所以很多人就觉得不可思议，你细胞子是不是疯了呀？是不是？你大家都进台管控，都动态清零，吃什么呀？老百姓怎么过啊？你呀，天天有女人睡，有酒喝，有肉吃，我们吃什么呀？所以你理解不了他啊。我们一般从这个。习近平的角度来讲，我们是这么想的：经济如果不好的话，你习近平有面子吗？你是一个国家的老大呀。但是你不知道，中央他早已经把经济的权力交给了李克强，所以习近平这时候就不再是一个什么建设者，而是一个什么搅局者。他把事情搞得越乱越好，而不是越好越好，是吧？这个道理咱一定要明白。政客的出招，他不是以老百姓的生活好不好为前提的，全世界的流氓政客都是一样。你看美国的政客也是这样子，他就要把美国搞得乱七八糟，啊，越乱他越高兴啊，如果越好他反而越麻烦。所以你看美国川普时代当总统的时候多好啊，大家日子过得好好的，收入又高，安居乐业，好多人都有工作，是不是？哎，拜登一上来，中国的美国的经济就不行了，哎，他越不行他越高兴。全世界的流氓政客都是这样子的，毛主席的智慧，纳粹的智慧，是吧？乱中取胜，所以你就可以理解包子觉得为什么要把这个动态清理、进台管控这个事儿要进行到底啊。虽然说经济的权力看上去都在这个李克强的手上，所谓的十万人大会，各种政策出台，天天搞，又免税的这个费、那个费又暂时不收的各种套路，每一个套路都。极其的符合老百姓的这个心愿啊，就是人心所向啊，应该是所向披靡，对吧？但是恰好不是，就是一边是李克强拼命的要把经济搞好，一边是细胞子呢拼命的要把动态清零、静态管控搞到底。这个东西你人都不能流动，资源也不能流动，你怎么个搞经济法？你跟我说说看看。中国老话叫巧妇难为无米之炊呢，你的人员都不能流动。那你还搞经济？那李克强不是找死吗？所以细胞子这个人，你说他蠢，他可真不蠢，他就是稳坐钓鱼台，哎，人的确在钓鱼台啊。完了以后就出一招，我任凭你作妖，我任凭你搞，老子就是天天说一句话，坚持动态清零不放松，珍惜来之不易的成果啊。这个东西它很有效果的呀，为什么呀？因为动态清零、静态管控，它是一个。是一个短期的政策，而这个政策呢，有一部分人他是受益的，就是那些个做疫苗生意的呀，做核酸检测生意的呀，是不是？我们看到这个深圳这个地方，其实早就已经停了嘛，这2天又开始了，又开始逼着打疫苗了，又开始逼着核酸检测了，说人家问他，而且这个搞执行工作的那些个所谓的工作人员，不再是叫做大白褂是吧？不再是白卫兵。而是一些个中老年人，以前都是一些个女孩儿，因为你要护士嘛，你要有点这个，有点这个注射的经验呢，有点核酸检测的经验嘛。现在不是，现在就是一帮老头子，啊，50、60岁的中老年人在那里搞，所以有些人就问他为什么还要搞？全国不都是放松了吗？不是不搞这个事情了吗？然后给你回答一句说，我们签了一年的合同，我们跟政府签了一年的合同，意思就是说我一年还没到位呢。所以那天美国的这个大使说，动态清零、静态管控这个事一直要搞到细胞子明年春天下台为止。
如果他不下台，还会搞，尤其是20大之前一定会搞啊，因为他搞得越狠，李克强的经济就越不能动。那当然，李克强这个人也不是吃素的呀，他知道问题在什么地方。你尽管有太多的这个惠民的政策出台，尽管有很多的适合中小微企业的政策出台，但是你的进台管控、动态清零这个政策如果不放开的话，你谁来也不行，因为我们知道经济的活动它只是表现为两个流动嘛，就跟水一样的嘛，一条河流，你水都不动，完了以后你跟我说里面有很多鱼，你不是开玩笑吗？是不是？那肯定不行，水要流动啊，是不是？唯有源头，什么活水难呀？你死水怎么行呢？哎，刚好有个诗人写过一首诗啊，这是一滩什么？这是一汪，这是一洼，绝望的死水啊！我们的闻一多老师的一首名诗啊，所以习包子就是我要把水搞死。李克强就知道水如果不流动肯定不行，所以这两天李克强也开始针对包子的杀手锏啊，动态清零、进台管控开始反击了啊！你看到啊，有一视频有图有真相啊，有视频有真相，标语看到没有？人员无阳性，货无阳性，环境无阳性，然后在那里呼喊口号：我们要复工，是吧？我们要生活啊！哎呦，喊的是很热闹啊！我看他看上去阵仗蛮大的，而且拉的都是大红色的标语啊，洁白的字都是美术字，特别大，整个一条街，这条街我就算它是30米吧，那么这个标语肯定有20米长，然后有好几个人抬着，每个人都戴着大口罩，而且我看了一下这个视频很有意思啊，每个人戴着大口罩，你不知道这些个人到底是谁。这个在整个街道上面全是他们的人，但是你不知道这个标语、这个场景发生在哪个城市，肯定是这个闹市区。你看到没有？房子挺高的，人挺多的，两边的店铺挺高的，但是你就是看不到地名，还有汽车从这个标语的旁边驶过。但是你很惊讶的发现，你汽车在的话，你看汽车车牌，你想一下子你知道这是发生在哪个省、哪个市，清清楚楚的，是不是？但是我看的那个汽车驶过，那个汽车的牌照后面的牌照。都被这处理过了，你看不见，你只能看到一滩虚哒哒的蓝色，啊，中国的汽车牌照都是蓝色的嘛，所以这很有意思啊，这一看就是什么呢？有意为之的释放出来的消息，就是全国人民都明白，什么阳不阳性的，你妈的，你那个什么，习包子你才是阳性，我们都没有阳性，人员无阳性，货无阳性，环境无阳性。那唯一全中国一个有病毒的人是谁啊？就是习包子，你是一泡垃圾，知道吗？有你在中国就好不了，所以有很多人在那里喊啊，转说啊，蒙不住了啊，习包子的动态清零的政策要失败了啊，说老百姓都苏醒了啊，老百姓有没有苏醒呢？肯定都明白了，是不是？有什么用呢？没什么任何卵用。前两天还看到有一消息，也是政府释放出来的啊，也是反习派释放出来的，说这个钟南山。搞了半天，你中国最大的这个关于防疫政策的首席科学家，完了以后又是什么什么共和国的勋章，习包子亲自发的，是不是？一个是钟南山，一个是陈薇，武汉病毒研究所的那个所长。完了以后，你自己到现在为止没有接种疫苗的记录，也就是说，你钟南山你根本就没有接种过疫苗。完了以后，你跟我说全国人民要打疫苗，你骗谁呢？是不是？这个东西被捅出来，你说这种信息谁能知道呢？这属于国家机密好吗？钟南山，你要知道，人家是共和国的勋章的获得者，是习包子亲自加冕的人。你说谁能把这个信息搞出来？有的时候我们中国人呢，还是脑子不好使。所以我说了啊，大家一定要学会造谣传谣。你身为一个中国人，你一定要学会造谣传谣。很多个谣言，它之所以有时候能够被兑现，说着说着就。真的，原来是如此。原来这个姓苏的有先知的能力，有预言的能力。我有什么鸡毛的人，先知能力、预言能力？我跟你一样的，都是一个蠢货，都是个韭菜，啥也不是。我跟你说，就是什么呢？就是你就基于你的一个常识判断，这个常识就是你心里一定要明白你是谁，你自己是哪根葱，你心里要明白。完了以后，你对土工的邪恶，你要有一个直觉判断。就像钟南山的这种事情，很多人看了以后，钟南山你他妈太坏了！你搞了半天，你都不打疫苗，你是个骗子。然后就把所有的愤怒就喷向钟南山，这有什么意义呢？你喷他有什么用呢？你应该要想想，哎，钟南山这么一个大人物啊，习包子首席的科学智囊，完了以后又得过习包子的共和国勋章的人，
为什么他没打疫苗这个事情，后台的记录都能够曝光出来呢？都能曝光呢？我们这些个韭菜都看得见呢？那一定是有人让你看见，想让你看见，你就能看得见；他不想让你看见，你永远不能看见，是不是？这时候你应该去分析他背后有什么政治的博弈，这不就造谣传谣吗？所谓造谣传谣，大意就是如此。所以你身为一个中国人，你不造谣传谣，你死了都不知道怎么死的。你死了以后，你连名字都写不上来。你死了以后，你连数字你都进不去。本来你死了10000人，你是其中之一，结果人家就说你只有9000人，你的名字、你的人就被摸掉了，你就这么简单。所以说，在中国的生活圈子里面，造谣传谣或者是靠谣言来生活，基本上是表明你是一个正常人。所以我是从来不骂那些个造谣传谣的人的，哎，很多人骂老登，我觉得老登多聪明的一个人呐，很聪明这个人。他那个时候没有做油管，我那个时候就从他的推特上面，我就有时候瞟点信息给大家造谣传谣。哎，后来终于想明白了，去造谣传谣去了啊，去传递中南海的这个八卦消息去了，然后点击率蹭蹭蹭的，那比我好笑的，比我的这个点击率高多了。为什么你知道吗？因为我还是有点装逼的，我知识分子嘛，有时候跟大家讲点道理，当会儿老师啊，有时候讲点信仰啊，有时候讲点那个东西，人家很不爱听，人家就是吃果果的，就跟你造谣传谣，就跟你讲中南海的八卦，我管你信不信啊，你就爱听，就这么简单。很聪明的一个人啊，老登终于我祝贺他的啊。虽然我跟他之间没有任何交情，就本人而言，我一点都不喜欢这种人，因为我觉得一个人还是要做点实事嘛。就像我天天造谣传谣，但是我每天可是写文章不拉下的，极其认真，我就没见过几个比我更认真的人。这样的，为什么呢？因为在我的价值判断里面，我的文章它的意义是99.99，我的视频只有0.00001%啊，但是就0.0001%这个事儿，它能够养活我自己。所以有些人在这里骂我说啊，你这么一个有思想的人，这么一个文章写得这么漂亮的人，为什么要搞这种事情呢？我看不起你，你看不起好了，我谢谢你看不起啊，那是你应该去怪上帝。为什么？因为我是个人，我要吃饭，我要睡觉。我要养老婆，就这么简单啊！你们牛逼，你们牛逼啊！我是不苛求任何人的，人为了活下去，我不出卖我的这个，不撅着屁眼让别人干就行了啊！那这是我不能搞的啊！所以呢，我们就看到这个李克强啊，现在就摆出一个尖刀直入的这么一个策略啊，就是大战包子，动态清零。啊，发动这个老百姓反对吸包子的动态清零的政策。如果这一仗李克强能够打赢的话，那包子就必败无疑啊！我觉得李克强慢慢明白了啊！很多个老东西啊，他们都是基于共产党的整体的利益，让包子就继续折腾。你呀，应该把他全部拿掉，不准他搞这些个事情啊！如果他继续搞这个动态清零，你李克强你就三头六臂，你是天使，你下来你也没什么卵用，我跟你说。啊，所以包子弟为了他达到他自己的目标啊，他是根本不把人当人看的，不把老百姓当人看的。你饿死多少人他都无所谓，就跟毛泽东一样的，只要他妈的有女人睡，他妈有张玉凤天天操，他妈天天有红烧肉吃，他才不管老百姓饿死不饿死啊。所以包子弟最不是东西了啊，真是缺德，我跟你说，谢谢。